王公公，刘墉一行已经安全护送这栋厂府。那个响马胡将，不能再让他开口。属下遵命。 刘大人对这房子安排还不得满意。刘大人，这还真不是卑职有意而为，实在是我们这东昌府住房条件有限，迫不得已。好事啊，傅大人，这只能说明您上任以来清正廉洁、勤俭节约，这是好事儿。哎呀，刘大人说笑了。哎，傅大人，这个。 贾御史一案，您查出点线索没有？有。您请过目。这是一块响马用的令牌，是卑职到了东昌府之后，在这衙门后院的一个角落里发现。这能证明什么呀？这块令牌啊。 刘大人，傅大人，与胡江一起行刺的同伙，他们有一个活口啊。这是何人将钢刺打得如此之准啊？哎，傅大人，这只能说明您呐深得民心，有人暗中相助啊。刘大人过奖。啊，你来的正好，你将贾御史查抄东昌府一案。 跟刘大人说说，啊，是，请跟我来，二位大人。刘大人，当时那个贾御史严秉正啊，就是在这儿颁的这个圣旨，查东昌知府蔡永昌贪赃枉法。后来呢，我们就带着很多衙役把这个东昌府全部给包围了，可谓滴水不漏。抓到这个蔡永昌之后，问他这个赃银跟赃物的去向。 他是死活都不说，可是没想到，后来他说漏嘴了。这蔡永昌说了句什么话呀？就让这贾御史看出问题来了。他，哦对，他说了一句什么？我蔡某人是金钱如粪土，结果把自己给卖了。那贾御史啊，当即就从府衙的茅厕、后花园的枯井里。 还有公堂的牌匾后边，搜出储物进的金银财宝，古玩字画。刘大人，此案看似合情合理。 但却是过于牵强。您想想，单凭蔡永昌一句“钱财如粪土”，他就能抢到茅厕，那这个贾御史也并非常人。嗯，是，那万一要是个巧合呢？就算是巧合，那其他藏匿赃物的地方，他又是如何得知呢？二位大人。 如果没有别的事儿，卑职先告退了。你去吧。是，我明白了。傅大人，您的意思是说呀，这个贾御史啊，在查抄蔡永昌赃款赃物之前，他就知道这些东西的去向，此举的目的无非就是在糊弄大伙儿。正是如此。那他跟这块令牌又有什么关系？胡家兄弟这笔响马盘踞东昌多年。 我曾派兵前去围剿，但每一次他们都能提前得到风声，继而逃之夭夭。所以卑职斗胆猜测啊，这东昌府内肯定是有人与他们暗中勾结，甚至我都敢说，东昌府知府蔡永昌就是胡家兄弟的保护伞。您的意思是说，这蔡永昌啊，跟胡家兄弟这就是唱了出双簧？没错。 什么目的呢？卑职认为，蔡永昌是想全身而退。
在此案事发半个月之前，卑职便已得到对蔡永昌贪赃枉法的匿名举报，并同时进行调查。而且已经基本掌握了蔡永昌犯罪的证据。哦，您这么一说就合情合理了。哎，傅大人，您在查缴胡家兄弟剿匪的时候，可曾发现蔡永昌啊？或者说那些赃款赃物啊？未曾查到，不过这也并不奇怪，山中响马一向都是剿除三库，这也正是我要通缉这些漏网之鱼的原因。因为我相信这个胡江肯定知道蔡永昌赃物赃银的去向。那他为什么胡江还要拦路喊冤自投罗网？这是什么目的？这个刘大人您有所不知，这个蔡永昌生性多疑且行事谨慎，胡海被抓入狱之后，他一定是收买甚至是威胁胡江前来喊冤，一是来打探胡海的消息，二是来干扰大人您的判案思路。当然了，这也并不排除胡江确实是想救其九族的性命。好，看来我还真得亲自会会这胡江啊。现在吗？呀，不是，我呀得先甩掉和珅这搅屎棍。大爷，他们好像喝上了。喝上了啊？救的什么呀？哟，这个我还真没看见有人往里送菜呀。干喝呀，哼，佩服。去，继续盯着。哎，山不在高，有仙则名，水不在深，有龙则灵。斯是陋室，惟吾德馨。老爷，他们还喝着呢。这么大的事儿，张嘴敢胡说，你敢跟我说他们还在喝着？傅大人，傅大人，傅大人，快快打杯水来。雷大人，何大人，这怎么都睡着了？大人，钦差大人让你们都退下。是是。这位壮士，我今儿啊敬你一杯啊。
哎，我就这么一直举着呀，是怎么着？哎，好，你这倒痛快，我这还没喝呢。行，早喝也是喝，晚喝也是喝啊。嗯，酒还不错，不仗势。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呢？对不对？我相信你们哥俩呀，落草为寇也是万般无奈，迫不得已。不然的话，咱们大清现在盛世，放着好好的日子，谁不想好好过呀？我说对不对？是啊，我们兄弟二人也是被逼得走投无路，所以才落草为寇。可是话又说回来了，毕竟是落草为寇，为祸一方，这个罪过死罪难免。但是你放心，我会想尽办法保你九族的性命。大人相信我们兄弟二人与假传圣旨无关？这个信与不信呢，它不是我说了算的，我们是讲证据的。大人，你想知道什么？很想夫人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我这一想啊，我这心里头恼啊，你明白吗？明白明白。住住住，刘大人。哎，哎呦，哎呦，两位大人，你们怎么在这儿呢？啊，刘大人，您这是因成性，醉梦醒时却是山阴呢。他喝醉了吧？他啊，别装了。没想到我们俩能醒过来吧？啊？什么呀？敢问钦差大人，您这是在哪儿喝的酒啊？跟胡江喝的。胡江？那胡江跟您说了什么了吗？他说，哦，他说他呀之前有块令牌丢了。嗯，他肯定还说那块令牌是我偷走的，对吧？对对对对对对，就是这么说的，就是这么说的。行了，钦差大人，您喝的也不少了，赶紧回去歇息。那也好也好啊，咱们改天聊啊，改天聊。嗯，哎呀，嗯，这个刘大人啊，当钦差可惜了，应该去唱戏啊。傅大人，刚才您二位说的令牌，傅大人，您也回去歇息吧。卑职这头还晕着呢。这刘墉也真是，太不是个东西了，连老爷也敢骗。嗯，这个刘墉，我真是服了他。不过也合乎情理。他应该早就看出来我与胡江兄弟有私仇，所以才故意避开我。就是他用这个手段，哼，哎，这倒也符合他的做事风格。刘墉啊刘墉，你真是以小人之心夺我君子之腹啊。来来来来，
你们是谁呀？啊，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，求你们不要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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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求你们不要过来。呀呀呀呀！怎么了？什么情况？发病了？不知道。呀！老爷啊，不是我说你，你甩开和珅还有情可原，可你没必要把傅大人也甩开吧？毕竟你们两个是一条船上的。一条船上怎么了？一条船上，我记得老得带着他。哎呀，老爷呀，不带的也成，可你没必要用迷香把傅大人迷晕嘛。再怎么说，人家也是山东巡抚啊。巡抚怎么了？和珅还是救命提督呢。老爷，你到底为什么甩开傅大人呀？你不是说一出京城，你那个脑袋就灵吗？自己想。老爷，咱刚一到山东，我这脑子又生锈了。我知道老爷您是有大智慧的人，还望老爷多多指教。我甩开傅国泰啊，我是看他看吴江那个眼神。眼神？傅大人眼神不好，走不了夜路。这，你没看见他看吴江那个眼神吗？一进东厂府我就发现了，很阴险啊。阴险？哎。老爷，你是说傅国泰想引胡江？哎，这就是个瞎猜嘛。所以啊，我审他的时候，我把傅国泰我给甩开了。这一甩，甩对了，还真审出事来了。这俩人啊，有仇，仇还不休。那傅国泰就是公报私仇了？也不能说没有啊。但是你要说傅国泰，他为了扳倒蔡永昌做了这么个假传圣旨的案子，这我就不信了，他没有那么笨呀。嗯，我也是这么觉得。我听人家胡江说的挺有道理的，毕竟是傅国泰先偷了人家胡江的令牌，然后才发生了假传圣旨。你糊涂啊，心儿啊！傅国泰能公报私仇，那胡江就不能倒他一耙？哎呀，老爷，那他这耙子打的也不准啊！人家傅国泰早就知道他会这么说了。他怎么知道？老爷，你忘了咱们刚刚回来的时候，傅国泰跟你说的什么？对呀，傅国泰怎么会知道吴江要说什么呢？难道说这块牌子还真是他偷的？这，呀，老爷，案子破了。这假传圣旨的主持人就是，难道说真是傅国泰为了扳倒京城的某个大人物铤而走险？那一个毛贼怎么会知道这么多？小人，通知傅大人提审胡江。好嘞。钦差大人，胡江死了。大人，刘大人，胡海也死了，没有心伤，是旧伤感染，没顶住。有人看到什么，听到什么没有？回大人，胡江死之前仿佛发疯一样，喊了很多胡话。诸位大人，仵作到了。嗯，让他进来。是。都别乱动。傅大人，来了个小娘子，这是怎么个意思啊？哎，诸位有所不知，这位是我们山东境内最有名的仵作秋燕妃之女。
邱梦楠。哎，你父亲呢？回府台大人，家父身体有恙，不便前来。这位姑娘，请叫我仵作。麻烦请你让一下。哦，好好。此等案件最好在案发地对尸体进行尸检，如今尸体转移至尸房，太多的线索和证据都给弄丢了，这点道理几位大人怎么能有所不知呢？邱梦楠，哎，傅大人，这个邱仵作说的是对的，这个确实是我等大意了。验尸就验尸啊，不要搞这些小仪式。死者为大，请放尊重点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何大人，邱仵作说的有道理。你，哎，何大人，您要是不愿意在这儿待着，这样，您上门口休息啊。那卑职陪何大人在外面待会儿。这位大人，麻烦您帮我记录一下。我正是。啊，好好好。填写死者无中毒迹象。大人，大人，嗯，大人，嗯，哦，哦，好，好，写完了吗？前面的都写完了。我已经检验完了，死者死于暴击，无他杀迹象。哦，哎，那他脖子上那道抓痕，那是他自己挠的，何以证实呢？你去看看他指甲就知道了。哦，这位姑娘啊，请叫我仵作。仵作姑娘，你可知他死于什么暴击？如果大人能征得家属同意，我想抛尸。老爷，你为什么不让他抛尸呢？他太嫩了。也是，这邱仵作长得又嫩又肥，真好看。我说他长得嫩，我说他那个手法太嫩了。嗯，毕竟刚刚20出头嘛，太年轻。媳妇啊，我就说他嫩，他爹可是个老仵作呀，怎么没有怀疑呢？这怎么还就撂倒了？这就瘫痪了。你不叫这蹊跷吗？对谁怀疑啊？谁他了？哎，老爷，你觉得这个胡江到底是怎么死的呀？不是说病死的吗？老爷，你快别兜圈子了。不是说邱仵作判断有误吗？我没说过，我说他说的对。人嘛，吃五谷杂粮怎么能不得病？有什么大惊小怪？老爷，你是不是糊涂了？你想想啊，胡江刚跟你说完傅国泰的事儿，他就病死了，你不觉得哪里不对劲吗？
心儿啊，你觉着哪儿不得劲儿？这分明就是傅国泰干的，杀人灭口。哦，心儿啊，那这么着，你现在就去办人督籍，把他抓了。老爷，我就是随便一说，我再给你念念钱。行了，别念了。走心儿，咱们呢，看看去。死了好，死了干净，死无对证。老爷，还是您高明。胡说八道什么？这话如果让别人听见，以为这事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奴才不是那意思，奴才是想说……你想说个屁！咱上这里干什么？刘大人，干嘛呢？您这是？嘘。这就对了，味儿不一样就对了。您说什么呢？什么对不对的？何大人，何底尼啊？何底尼？何底尼？本来我呀是想通过这个方式判定一下这胡氏兄弟是不是真凶，因为这哥俩是土匪，常年生活在齐群山上，那么他脚下或是哪儿要是有土的话，他也是山土。但据我观察，这撮土不是山土，它是河底泥，还夹杂着不少水草呢。那刘大人，您的意思是？咱们得查清贾御史严秉正从哪儿来的呀。刘大人，这个河底泥您是在哪儿发现的？就在装脏银的那个箱子底下呀。刘大人，您到底想说什么？先查清河底泥的来源。这个河底泥和山中土真的味道不一样吗？不一样。它这个山中的土啊，它常年暴露在户外，日晒雨淋，它有一股土腥味儿。因为山上林高日照，它有潮气，河底泥它就不一样了。常年不见天日，埋到河底下，对吧？然后再加上这个水草啊，什么腐烂的鱼虾呀，它有一股腥臭的味道。啊，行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我信。刘大人，我明白您的意思了。咱们现在首先要查清楚这个假传圣旨之人是否是汤河过来。汤河过来的，那他衣裳不就湿了吗？那他的鞋底上怎么会沾有河底泥呢？哎，傅大人，咱们东昌府最近可有正在修建的河道？刘大人，这就是东昌府正在修建的河道，后来因为经费问题停工了数月。傅大人，刘大人要找的是正在施工的河道，这都停工数月了，找着了有什么用啊？何大人有所不知，东昌府境内只有这一条河道，那不还是等于没有吗？没什么线索，现在河道都种满了，即便是干的，它也是杂草丛生，哪儿找线索去？你看，我刚才说什么来着？不过呀，那个贾御史，他一定是从河道那边徒步过来
他不是说了吗？他抄了蔡永昌他们家之后，是用马车拉着蔡永昌跟财物，那么这个马车就一定是在附近租的。卑职明白。来人，福台大人，立刻派人严查方圆十里的马车店，看看案发当日前后是否有官府之人租用。是。吴妈，您先忙吧。好，那我先去做饭。嗯。爷，喝药。哎，小心烫。爷，我今天实在是太忙了，这牢狱里死了个人，让我去验尸。这种种迹象表明呢，他都是病死的。可是有一个姓刘的大人，他对那脖颈上的细微抓痕产生了怀疑。那刘大人特别逗，他还在那尸格上特意写上这么一句，说脖颈处有细微抓痕。嗯，那你说这么点抓痕也不至于致命啊，是吧？嗯嗯嗯。爷，你别着急，那些细节该验的我都验了，那手指甲我都检查过了。那抓痕就是自己所为，不是别人所为。爹，你怎么了？你要拿东西啊？哦，我帮你拿，我都帮你拿。那柜子是吧？啊，你别着急，别着急。爹，你是让我给你拿这个吗？嗯嗯。这仵作手册。爹，是女儿大意了。原来这些毒虫真能致命啊！咦，尚德马庄，是的，大人。就在假传圣旨案发的头一天，确实有一伙自称是官府的人到达了尚德马庄，他们在那里租用了两辆马车，之后却没有还回去。数日之后，马庄老板在城郊的树林当中发现了被遗弃的两辆马车，据他所说，其中一辆有被改动过的痕迹。是不是改成囚车了？大人恕罪，这个卑职尚未查清。甭查了，肯定是。吴大人，这就对了。您想啊，他是从河道那边来的，他还得回到河堤那边去呀。这河道上不能通车，他得找条道，不是？来，你告诉我，这马车的位置在哪儿啊？大概在这地方。嗯，没错。附近有桥吗？的确有一座小桥，但是根本就无法通过马车。更对了，这就是他为什么在这儿卸车的原因。您想啊。他带着那么多金银财宝，他得换个小车他才能走啊，甭问，这还得有人接呢。您看这地图啊，周边20里荒无人烟，你说这财宝他藏哪儿？除非藏山里，否则他得找个地方落脚。奔哪儿呢？周边5个村镇，哪个？这都得2个时辰以上吧。啊，最近的吉阳镇。嗯，那这个贾御史还有那批赃银就在吉阳镇。哎，何大人，我可没这么说啊，这是您猜的。我是说他们要万一去了，肯定能留下痕迹。刘大人，我马上派人前去调查。不行，胡大人，还真不行。您想啊，他们带着这么多的金银财宝，您这明火执仗的一去，他们肯定就转移或者藏起来了，对不对？我看不如这样，我呀微服私访，拿出证据咱们再动手不迟。也好，
那卑职陪刘大人一起去也不行。为什么呀？傅大人，您这张脸在山东地面上谁不认识啊？再说那帮是什么人呢？御史他都敢冒充，杀人不眨眼，吃人不吐骨头的主啊！我看呐，还是我跟何大人我们俩一块儿去比较好，您说呢？哼，我就不去了。刘大人威服四方，这东厂府总要留一个人坐镇的嘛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我这脑子，我给忘了。人家何大人是来协助我断案子的，你东厂府不得有个人留守吗？对不对？说的对。哎，何大人，那屋里闹鬼那事儿您不怕了？迷信，这世上哪有鬼啊？好，行，那就好办了。哎，胡大人，嗯，您的意思啊？我没有意见，就这么说了。您派人保护我。好，嗯。闹啊！侄儿，哎，老爷，哎呀，都准备好了呀？准备好了呀，走仨时辰。你这个身子骨行吗？老爷，你别看我胖，我体力好着呢。嗯。哎，我让傅国泰找姐人跟着咱们，人呢？这不是？哎，老爷，你叹什么气呀？这个傅国泰很过分呀！我跟他说，让找点人保护咱们，就找来这么两个东西。老爷，你不是说了要目标小点吗？怎么你害怕了？老爷能不怕吗？老爷又不是神仙。哦，对，怕也正常。不过老爷你放心，人家傅大人可是在暗中安排了许多高手，这两个就是明面上的。再说了，咱就是个微服私访，只要不透露咱们的身份，就没什么问题。不光这个，咱们干什么去？是办案子。嗯，就带着你，就带着这么两个东西，这能干什么？再说这有意思吗？我明白了，老爷，我再去给你找个女的，不是办法啊，找谁呀？可是我上哪儿给你找啊？你脑子想啊，应该带着谁呀？钦差大人，邱仵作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是钦差呀？刘大人，您威名远扬，谁人不知啊？上次多有得罪，请您多多包涵。没事没事，不知者不怪啊。刘大人，我上次验尸犯了点错误，所以特意想跟您来当面解释一下。我能跟您一同去吗？哎，你别说，邱仵作，我这刚才呀还说想带上个帮手一块儿去，是吧？真的？但是呢，有两句话得先说清楚。第一，孟楠姑娘，你今年多大岁数？回大人，我今年21岁。嗯，岁数挺好，正是学习的时候。第二，可曾许配人家啊？啊，孟楠姑娘别误会啊，我是说咱们这行里风里来雨里去，如果许配了人家，恐怕是多有不便。回大人，孟楠未曾婚配。嗯，那就好，那我们就一块儿去，有什么事儿路上说啊。好的，大人。走吧，走，你们过来，走。
大人。刘勇走了？走了。邱梦楠也跟着他去了。他跟去干什么呀？那小子就不知道了。和珅呢？还没起来呢。不能再出任何事了。你多派人在暗中保护，以免再出意外。是。那天是我自己查案太不仔细了。不仔细不怕，咱们再查啊，自早查出来，吃一堑长一智啊。大人，我已经都查过了。什么时候啊？昨儿晚上。然后我就将胡江的尸体给搬了回来。人家能让你搬尸体吗？那看尸人吓晕了。失敬失敬。姑娘，就这半夜三更的，你一个小丫头自己进尸房挪尸首啊？那尸检报告的结果已经交了，我怕没机会再验尸了，所以还望大人恕罪。啊，挺好挺好。那既然又